大家好，我是凯。今天要分享的生酮饮食食谱是用一个平底锅就可以做的生酮叉烧肉，很适合家里没有烤箱和气炸锅的小伙伴，而且还很好吃哦。我的频道会在每周一和周四分享一款生酮、低碳、无糖的健康食谱，感兴趣的小伙伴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每次的分享哦。那话不多说，我们开始吧。首先我们来做一款超简单的生酮叉烧酱。我们需要阿洛酮糖35克，尽量别用赤藓糖醇或罗汉果糖代替，不然做出来的叉烧酱冷却了会变硬结块哦。我也加了半茶匙红曲粉，做出来的叉烧颜色更红亮好看，不加的话也可以的。接着加入2汤匙酱油，要找适合生酮时期吃的酱油，可以看描述栏里的链接。搅拌均匀，阿洛酮糖其实搅一搅就融化了。如果用的是赤藓糖醇，在常温下不管怎么搅拌都还是不会和液体融合的，也就是说比较难渗透进肉里。再来我们来准备猪肉，这次我用的是五花肉，记得要去皮，多出来的皮可以拿来做脆猪肉，之前有出过教程哦。去了皮的五花肉总共有300克，我们先用厨房纸擦干，再用叉子插孔，让叉烧酱更好的渗透进肉里，两面都要哦。接着加入半茶匙玫瑰露酒去腥杀菌，同时也能增添香气，如果没有的话可以用普通料酒代替，然后用手大概按摩一下。倒入全部生酮叉烧酱，搅拌让肉都裹上酱汁。盖起来冰箱腌制至少3个小时，期间要翻一下面哦，确保每个部分都腌制入味。3个小时后，准备150克的水，这整整要用来煮叉烧的。平底锅放点油，先加入腌制好的叉烧肉，翻面，把两面煎熟。刚刚剩下的叉烧酱倒入准备好的水，搅拌一下再倒入锅里。我们需要从这里慢慢让叉烧收汁，把叉烧肉煮软，沸腾后可以捞出浮沫。期间记得要翻面。最后酱汁收干就好了，是不是很漂亮？不需要用任何粘稠剂，阿洛酮糖融化后就会变成完美的糖浆了，冷了也不会结晶哦。我们超级简单的生酮叉烧就做好了，大家赶紧做起来吧！如果你喜欢这次的分享，记得为这影片点个赞，那我们过几天见咯，拜拜！